扶贫致富在2011年4月至7月举行了一系列有关贫穷问题的研讨会， RTV 就这个议题制作了一共8集的专辑，并请来来自各界界别的嘉宾就这个问题进行深入讨论。有兴趣的朋友请留意 RTV 的网上更新。今天是7月2号星期六，那今天呢，不论你在香港是买哪一份报纸，都是会有非常非常大的篇幅报道昨天香港7月1号的游行。那所以呢，今天我想最好就是看着报章，给大家看今天的报章的标题头条，因为这是我想是今天所有香港人呢，不论你在茶楼喝茶或是跟朋友聊天，都会谈到的，就是昨天的游行。昨天有22万人上街，这个7月1号的游行在香港已经是成为一件很多人都关注的事情。那当然，因为今年呢有诉求非常的多，所以呢上街的人也多。一般上呢，报章这个报道的这个人数啊，那报章都会比如说今年是22万人上街，那政府有他们自己的数据呢，永远都是跟报章说的数据是不同的，他们可能就只有一半，就只有10万人上街。那当然这么多年了，正确的数字呢到底是多少人呢，都没有一个正确的数字。好，我们看看今天的报章。那当我在家里看到今天报章的这些标题的时候呢，哇，你看这样，每一版都是那么大的标题，都是报道跟昨天7月1号游行有关的标题。你看，就一份报纸这么多版，都是报道昨天的游行。我想，如果你不是香港人，就海外的人，游客还是别人呢，就这样随便买了一份今天的报章呢，你还会以为香港昨天是不是发生了什么天灾人祸，会有这么大的篇幅来报道一件事情。那其实当然今年的7月1号诉求很多，所以呢关注的这个议题也非常的多。那比如说有什么呢，有青少年，他们上街游行，他们是青年反对地产霸权。地产霸权，那当然呢，这就是很多青少年非常关注的，因为现在的房地产价呢，就楼房的价格非常非常的高，青少年呢根本负担不起买一层楼，所以呢，这个就是他们的诉求啊，他们要诉求什么呢？就是地产霸权，这个地产霸权，地，土地的地，产，财产的产，霸，霸王的霸，权，权力的权。地产霸权，所以我们可以看着今天的报章的标题呢来学一些普通话。当然为什么会引起那么多香港人上街游行呢？最重要的今年的诉求跟大家最关注的事件呢，就是这个台补机制，台补机制，替补机制，替补机制，这四个字一定要学的。因为当内地的朋友啊，或是海外的人呢，跟你问到你，就是为什么昨天有那么多的香港人上街游行，是为了什么呀？其实你就能够说，是因为这件事情，替补机制，替补机制，替，代替的替，补，补习的补，机，机会的机，制，制度的制，替补机制。就是这个事件令到这么多的香港人昨天到街上去游行。好，那还有什么呢？哇，诉求非常的多。那还有学生，学生也上街游行。那学生兼具洗脑教育，坚持的坚，拒绝的拒，学生兼具洗脑教育，就学生兼具洗脑教育，这种诉求非常的多。那当然还有孕妇一些有内地的孕妇，因为他们来香港这个的这个争产房啊，那令到香港的孕妇呢就没有产房啊，所以可是上街的呢有内地的孕妇也有香港的孕妇，这些都是一些很多香港人的诉求。哇，昨天的这个游行人潮有多长呢？人潮 3.2 公里，那怨愤翻腾，怨愤埋怨的怨，愤愤怒的愤，翻来覆去的翻，腾奔腾的腾，怨愤翻腾，怨愤翻腾啊。所以大家看着今天的这个报章的标题呢，就能够学到一些
新的字眼，人潮3.2公里。好，那如果昨天的这个大家上街游行不能够如愿的话呢？哎，这边有什么？有李柱铭，李柱铭是香港大家都知道的一位政治人物，李柱铭就呼吁大家7.13为立法会，就是7月13号为立法会。哇，你看这很多很多年轻人、青少年，就因为如果大家在你们所处的地方买不到报纸、看不到电视新闻的话，那正好就可以通过 Our TV 这种网络，可以看到香港昨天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。你看，可以看到这么多的青少年啊，很多很多的这个青少年，他们上街游行，他们做了很多的道具啊、面具啊、乐器啊，什么都有的，就走上街去。啊，好像这个人人奏乐，捍卫自由，捍卫。这个捍卫我们学过了，就捍卫，上回这个内地有这个公安局写错字的捍，捍卫的捍，就是这个字了，捍卫自由。你看这青少年他们做了很多的这个道具啊，还有这个双头蛇道具，因为这个警方就制止香港市民带乐器，所以很多市民都自己制作了乐器，那很多乐器还带了面具啊，这道具很多，这都是市民希望能够在这个游行里面呢，就尽量发出自己的声音。啊，这个，啊，这个我不说了，这个实在是各有各的看法，各有各的观点哈。好，这个我们来看看，这么多的事件呢，那就报章里面呢有四个字，我觉得是能够总括昨天7月1号游行的这个事件，就是政治乱象。就政治实在是令到香港人有太多的这个埋怨，怨气很大，那令到这么多人上街，而且各有各的不同的诉求，那总话我们说可以说这是政治乱象，政治是有卷舌的，乱，很乱的乱，乱象，政治乱象。嗯，好，那这是刚才学的，就是替补机制，还有反什么呢？诉求，其中一个诉求是这个地产霸权。好，今天给大家讲的字没有那么的多，但是就给大家翻翻这些新闻报章。那不管怎么样呢，我觉得香港的七月游行，虽然每一年都会有游行啊，那游行也成为香港很独有的一个特色，特别是外地人的眼中来看的话，但是我看了这么多，就看了今天的报章，心中还是有一个感触的，就觉得香港毕竟还是一个非常自由的地方，起码呢我觉得有游行可以让市民将心中的不满，将心中的诉求，就借着这个游行这个平台呢，让大家靠着自己的一双脚啊，不管是怎么样的天气呢，就靠着自己的一双脚呢，就走出大家所要寻求的这个自由也好，民主也好，希望一切都能够得到这个平凡。好啦，那我们下个星期再给大家看别的普通话字，下个星期再见。向你诚意推荐 iRead。 iRead 是什么来？ iRead 是一个公共出版服务，公共出版服务主要服务非政府组织、公民社会组织、网民等等，将他们的书籍、刊物和 blog 等等发成电子书，令到读者可以随时随地利用 iPad、iPhone 或者其他手提电子装置观看电子书内容，这个就是 iRead。